小师姐，您这又是凑的哪门子热闹嘛？郭有道教过，我也教过，怎么不能参加呀？小师姐，您不是不知道，北斗弟子隐星入命，那必须是三魄贯通以上的修为才可。陆平只有两魄，而且之前受过重伤，万一遭受反噬，那很危险。阁主让我试一试吧，生死自负。陆平，你。嗯 你可以的。 陆平，你小心点，别弄坏我的星命图。陆平，集中精神。不会的，我不会是这几条锁链的囚徒。不过是一名新晋弟子罢了，命星都。 都靠近北斗七星了，这是何等的实力啊！怎么会是那颗星、啊？开阳双星，那是郭有道的命星。 小心，明星坠落了。陆平呢？陆平呢？<屏>啊、这平 陆平，你没事吧？师傅的命星，他的命星落了。你不是接受到破之力了吗？我们说好要逃下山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陆平，你休想逃走！ 魏天启，你添什么乱？师傅打师傅，徒弟打徒弟，有怨报怨，有仇报仇。陆平，你没事吧？你。他一点破之力都没有了，怎么会这样呢？ 谁让你出来打他的？跟我回去！还愣着干嘛？赶紧弄回药炉去！